女人怀孕了，老公给她准备了一个大大的惊喜。本想带她来到停车场展示准备的礼物，回头却发现了那个挂得高高的摄像头，男人只好将她拉进了消防通道。这几脚下去隔着屏幕都感觉疼，何况怀有身孕。可是男人根本不在乎，因为他怀疑肚子里的孩子不是自己的，他们本来就没感情基础。男人是韩国巨山电子集团的二少爷，女人则是当红明星韩志媛，一个为了嫁入豪门分财产，一个想凭借明星的影响力做业绩。男人也因此顺理成章得到了老爹的赏识，当上了集团的社长。女人本以为忍几年等公公去世后就可以拿到属于自己那份财产，不料一向不参与家族事业的大姐家庭聚会时带回来了一个检察官出生的姐夫。这个男人不仅长得帅，在律师界的成就连会长老爹都略知一二。大名鼎鼎的检察官辞职来集团任职，大姐夫的到来着实让二少爷意识到了危机，也让一家人的聚会变得尴尬。可是会长早就欣赏他在律师界的造就，如果能来自己的集团工作必是如虎添翼。男人口说是想把权力变成钱，在韩国拥有像会长一样的地位。会长说他的女儿没有看错人，殊不知眼前的男人正是本剧的男主，利用他的女儿进入集团只是为了给老爹报仇，也正是开头导致女主挨揍的人。他要搞垮整个集团，将远在美国的证人哄回了韩国，此人正是老丈人的前司机，他完全清楚当年发生的事情。可是刚刚接到停车场接个电话的功夫，老头就被人按在车上拉走了。他赶忙开踩着200迈的速度就开追，可是韩国财阀家族的势力全世界都了解，怎么可能任由一个检察官放肆。这一追不仅没能找回线人，还差点搭上了性命。而就在他一筹莫展之时，整个巨山电子集团也遭到了毁灭性的打击。会长带着他的社长儿子前往青瓦台出差，一向高调的出行方式这次却出了意外，直升机还没飞到办公楼，机长突然感到不适，失去控制的飞机迅速撞到信号塔台上，冲出去几百米后掉入了大海。韩国数一数二的集团高管遭遇坠机，整个媒体顿时炸了锅。可是男主车宇赫却开心不起来，他不甘心杀父仇人就此轻松归西，好在会长没有立即去世，而是还在手术中，机长和副机长就没有那么好运，直接当场去世。但是二少爷连尸体都没找到，作为妻子的韩志媛也假装在管家面前悲伤起来。最受伤的还是会长夫人，老公躺在医院生死不明，管家说根据警察的推断二少爷活下来的几率为零。此话一出，老人家直接当场晕了过去，家族的顶梁柱双双倒下，一帮后人露出了无数个心思。但会长夫人必须振作，把所有人支出去以后，自己坐在床上哭着哭着就笑了起来。她感慨多年来后人为了争名夺利最后落得这般下场。大少奶奶也接到了后家打来的祝贺电话，说恭喜她就要成为会长夫人了。在一旁的大少爷更是露出了迷人的微笑。就在这时，医生也告知了会长的手术情况，肝脏切除了40%，能不能活下来就看他的造化了，可能唯一真正伤心的就只有大女儿了。车宇赫看见了她流出的泪水，可能真的不忍心再伤。
储存的内容惊掉了韩志源的下巴，她没想到老公居然是如此放荡不羁的人。就在她看得津津有味之时，全然不知男人早就站在了门口。她根本没有一丝慌张，而是抽出皮带对着韩志源就是一番折磨。而此时的车宇赫还在饭店等待对方赴约，直到晚上才打去了电话。韩志源再也没有接起电话的力气。车宇赫等到半夜从饭店出来，却看到了韩志源停在门口的车，明明看见他在里面哭泣，还是走开了，灰溜溜的来到便利店吃起了泡面。就在这时，饭店的员工用韩志源的手机打来了电话。原来车宇赫走后，他又回到包房自己喝了起来。见他已经醉得不省人事，直接将包房定了下来。本想陪着酒醉的韩志源直到天明，谁知不到半小时就醒了过来，眼里全是泪水，告诉车宇赫他所谓傍大款就是每天过着非人的待遇。车宇赫用实际行动安慰了他，他们就这样成为了要好的知己。下集接着讲。韩剧通天塔的剧情真的太上头了，会长老爹带着社长儿子前去山东威海出差，直升机还没飞出韩国，机长就突发心肌梗塞，失去控制的飞机副机长还是没有拉回来，冲出几百米后直接掉进了大海，两个机长当场饮恨西北，集团会长肝脏戳破住进了 ICU， 身为社长的二少爷至今下落不明，搜救队忙活一天一夜没找见遗体，可悲的是整个家族只有大姐一人伤心流泪，其他成员都在忙于争夺权力和家产，会长夫人早就对二儿子恨之入骨，集团掌权的父子都遭意外，会长的位置理所当然就轮到了大儿子，立马宣布召开董事会议。然而话还没说完，二儿子莫名其妙的回来了。按理说直升机从几百米的高空坠入大海，不死也会残，他是怎样做到毫发无伤的呢？原来就在直升机起飞前，会长突然接到了电话，有个来自深圳的科研团队要来拜访，本来就是儿子对接的项目，会长只好让他下机接待，他因此逃过了一劫。然而这一切都是二儿子的阴谋，他料到上机就会被派去接待，很早就在会长老爹的茶杯里做了手脚，得知机长患有干眼症，直接将他的眼药水都掉了包，低下后必会引起嗓子干吧，这个茶杯就是飞机上唯一的热水，断定老爹会给机长喝，一口下去立马过敏引起心肌梗塞，直升机失事后一切死无对证，社长直接变会长控制整个集团，此时的大姐夫还在以为二少爷已经归西，直接乘虚而入，利用二少奶奶的感情助他完成复仇之路。然而他们不知道这一切都看在二少爷眼里，等韩志源刚刚完事出来，撞见依然活着的丈夫，当场亚麻呆住，二少爷显然不会放过他，一路将他拉进了停车场，来到消防通道后上去就是几个大鼻豆子，显然这不够泄愤，明知他怀有身孕依然痛下死角，几个大脚踹在肚子上，直接让韩志源疼得上气不接下气，可能他自己都记不得这是第几次对老婆施暴了，告诉韩志源这辈子休想逃出他的手掌心。韩志源每次都会忍气吞声，但这次男人下手真的太狠了，他越哭越不甘心，决定实施报复，主动来到了车宇赫的家里，将一切仇恨都撒在了这个男人身上，在诉说完自己的所有苦楚后，半夜还是离开了，直到凌晨四点多钟才回到了家中。然而他的异常全都被大嫂看在眼里，天还没亮，两个集团的保安就来办公楼巡逻，一阵阵刺鼻的血腥味让二人察觉到异常，凑近一看，刚刚当上会长的二少爷已经躺在了血泊里，可是这次真的死透了吗？是的，管家立马给老夫人打去了电话，自己的儿子遭遇非命老人却不意外，而是慢慢上楼通知大儿子，看到摆在桌上的毒药空瓶顿感不妙，来到洗手间才发现大儿子也淹死在了浴缸里，我的老天好上头啊，幸好没有死透，洗完胃后又清醒了过来，可是二少爷的确已经躺在了停尸柜里面。韩志源看着丈夫冰冷的尸体，本来要流出的眼泪硬是被他憋了回去，直到走出停尸房，调查人员叫他配合时才假装晕了过去。韩国数一数二的财阀家族接连发生意外，身为检察官的车宇赫得到了上级的授权，要他务必查清来龙去脉，可是直升机事件都还没有头绪，现在小舅子又饮恨西北，这个复杂又冷漠的家族着实让车宇赫一时间摸不着头脑。但是他的手下在调取监控录像时发现了二少爷和韩志源在停车场的异常行为，车宇赫立马来到家里要人，说韩志源作为家族二少奶奶有重大嫌疑，他本来也没好到哪里去，却把韩志源带来了问询室。下集接着讲。集团的两名保安来到楼层巡逻，突然踩到不明液体滑倒，抬手一看，哎呀妈呀，血啊，并且这东西还是从人的身体里流出来的，此人正是财阀集团的二公子，刚刚当上会长就遭遇非命，调查人员立马封锁了整座大厦，在调取监控录像时发现死者生前曾经家暴过他的妻子，于是将嫌疑人的身份锁定在了他老婆的身上。然而提审他的检察官刚好与他有着见不得光的关系，因为对话都被录音录像，男人先是故作镇定地展现专业水平，问他和丈夫发生了什么事情，韩志源说你们不都知道了吗，男人好害怕他捅破两人的恋情，
可是女人足够聪明，在问询室回答的每个问题都只是内涵。车宇赫拿出她被家暴的影像，含着眼泪问她为何不寻求帮助，而是选择杀死自己的丈夫。在韩志源沉默之时，家族的律师团赶了过来，说现在的检察官没有逮捕令都能扣人了。显然车宇赫小看了财阀家族的势力，二少奶奶就这样被保释了出去。让车宇赫着急的不是急于找出凶手，而是为心爱之人洗脱嫌疑。法医根据一刀致命的伤口判断，确定这不是一个女人可以做到的。戒备森严的集团大厦外人潜入作案可能性小，车宇赫凭借家族大女婿的身份将家庭成员调查了一个遍。老夫人纵然一身猫腻，却不露任何马脚。傀儡大少爷还是一如既往的嚣张跋扈，叫他有本事就去找证据，要不是因为他是大姐夫早就将他轰出去了。最终大少奶奶还是开了口，当天晚上他亲眼看见韩志源凌晨四点多才回家，二少爷的死亡时间是两点多，那么凶手断定不是韩志源，因为四点以前两人都在一个房间里。心爱之人终于摆脱了嫌疑，本想好好给他道个歉，看见他脖子上被家暴的痕迹，车宇赫无比心疼，又用实际行动安慰了他。但二人全然不知，此时的大姐正在来找韩志源的路上。好在他们动作足够麻利，开门时韩志源已经安静地坐了下来。大姐是这部剧里唯一心善的人，不仅没有怀疑车宇赫，还说不要仗着我喜欢你就在家族为所欲为，叫他不要一再为难自己的弟媳。然而刚说完狠话又后悔了，因为大姐真的爱惨了她心目中一向正直的人，还在亲妈面前为她说尽好话。但老夫人是个狠人，残害二儿子的凶手都还没找到就宣布举行葬礼，葬礼上也没有看见老夫人的身影。几个调查人员以宾客的身份随礼，一向清高的大少爷直言看不惯这种穷酸样，叫他们留着给孩子买奶粉。然而两位警官客气的行完抚慰礼后，直接掏出了铐子，要以嫌疑人的身份逮捕他。原来他们在二少爷的指甲缝里检测出了大少爷的皮肤组织，消息惊呆了二少奶奶和大姐。嚣张跋扈的大少爷根本不可能束手就擒，当场将调查人员推倒在地，撒腿就溜了，一路跑到了停车场，想要开车逃跑，最终还是被车宇赫50厘米的短腿追上，就这样被制服了。然而集团的老夫人可不是吃素的，掏出手机直接拨通了检察总长的电话。大少爷凳子都还没坐热乎，老妈就直接冲进了问询室。苏呀，엄마여기들어오시면안됩니다잠깐나좀봐작업풀어풀어面对如此强势的财阀威慑力，让一向公私分明的车检察官也不得不妥协。刚有一丝线索，调查又陷入僵局。本想让韩志远抚平自己起伏的情绪，顺便再套点有用的信息，然而对方连电话都不接了，他不甘心啊，将整个家族成员的个人资料看了又看，通过血型对比，果然发现了惊天大秘密。原来死去的二少爷并不是夫人的亲生儿子，而是老会长的私生子。这个线索让车宇赫看到了希望，立马部署人员从直升机坠毁案开始调查，还申请了对大少爷的传唤令。经过上一次老妈的庇护，大少爷这次直接叫了两个律师在旁边陪着，并且气势更加嚣张。车宇赫向他展示了 DNA 对比表，说二少爷不是你的亲弟弟，还当上会长，所以你才杀了他。大少爷瞬间破防了，说弟弟就是死一千次都不足惜的恶魔，于是就找到了这个被伪装的 U 盘，而里面的内容让大少奶奶更加慌张。下集接着讲。女人老公刚刚去世，立马约会了新的对象，想把屋子收拾干净让她住进来。打扫时发现老公生前掉在桌下的两本书，她好奇地捡了起来，翻开一看，原来是一只珍藏版雪茄，本想留给现任抽，打开盖子发现是一个被伪装后的 U 盘，里面的内容着实惊掉了女人的下巴。本以为是老公与哪个女明星的纪念佳作，做梦都没想到大嫂也参与了演出，随即就将 U 盘交给了身为检察官的现任对象。财阀家族的私生活着实让车检察官感到上头，由此断定是大少爷发现了两人的龌龊行为，出于报复对二少爷痛下死手，决定再次抓获大少爷。面对他的嚣张跋扈，车宇赫没有退缩，亲自冲进了游泳池为他戴上了大手镯。在诸多证据面前，大少爷就要交代实情，但是他的药瘾发作的厉害，于是提出条件，如果车检察官为他弄药服下，所有事情就会全盘托出。显然不太可能，在韩国吃药这种行为不能忍，连老夫人都保不了他。可是到了晚上，看到窗外下起的瓢泼大雪，他想起了和老婆的浪漫过去，加上药瘾的作用已经产生了幻觉，推开了两名工作人员的束缚，直溜溜的就冲向了阳台。大少爷遇到这样一个媳妇也是苦命的人，随着他嘴里溢出的红色液体，所有的调查也不得不就此终止，医生都不敢保证他可以活下来。而此时的车宇赫全然不知情，还在和韩志源趁着大雪纷飞浪漫。当他得知消息时，负责这桩案件的所有人包括车宇赫也遭到了停职，儿子被带去莫名其妙遭遇坠楼，
老夫人势必要让车宇赫付出代价。家族大姐更是为大哥的遭遇感到痛心，决定关掉自己的律师事务所，要回到家族用自己的知识为大哥洗清冤屈。逐渐黑化的大姐也让老夫人感到欣慰。被停之后的车宇赫还在为 U 盘的事耿耿于怀，毕竟里面的内容让心爱之人受过伤，于是决定去找知情人家族大嫂。这才是个蛇蝎女人，丈夫躺在医院生死不明，她依旧情绪高涨。当车宇赫带着 U 盘找到她时，大少奶奶愣住了，得知车宇赫已经看过里面的内容，直言不讳她的丈夫是家族的傀儡，一天不是吃药就是玩乐。本以为二少爷是真心弥补她的所需，后来才知道拍下影响只为拿到股份。了解真相后的车宇赫说了这样一句话：역겨워당신들。大哥别说，二哥你们都差不多。车宇赫怕里面的内容再次伤害到韩志远，当场将他砸了个粉碎，把所有的时间都用来陪伴韩志远。可是到了镇上的一家医院门口时，韩志远说是要去和闺蜜见面，下车却忘记了正在车上充电的手机。车宇赫接到了一个妇产医院打来的电话，随即跟了上去，假装自己是对方的家属。来到门口才发现韩志远正在做产检，让他惊讶的是不知道孩子是谁的，毕竟怀孕才三个月。就在他不知所措的时候，殊不知老夫人已经下手了，派出了韩国顶级的拳击手，要将车宇赫置于死地。但人家毕竟是个检察官，身体长期得到了锻炼，虽然比拳手整整矮了一个头，但气势上几乎占了优势。可是男人毕竟更加专业，体力和身高都占了上风。几个回合下来，车宇赫已经晕了过去，揪住他的脖子就掏出来力气。正当要了解本剧的主演之时，男人突然接到了一个电话，正是老夫人叫他就此罢手。原来大姐之前偷听到了老妈和舅舅的对话，知道老人家要对车宇赫痛下死手，于是说车检官知道老爹遗嘱的下落，他死了遗嘱也就丢了。老妈这才通知拳手刀下留人。就在大姐疯狂寻找被打伤的车宇赫之时，韩志远还是抢先接到了医院打来的电话。他跟疯了一样的到处寻找，最后看到躺在床上满脸稀烂的爱人，顿时泣不成声。然而大姐也跟着线索找了过来，来到医院刚好看见了这一幕。这着实伤透了大姐的心，她完全想不到心目中一向正直的车宇赫早就和韩志远搭上了。想起以前两人在她面前装作不认识的样子，顿时感到一阵阵的恶心。就这样，家族唯一心善的大姐也彻底黑化了。下集接着讲。作为女人需要多大的胸怀才能容忍这个男人的背叛？女人刚救了男友一命，来到医院却看到他和自己的弟妹如此亲密。通过二人的对话才得知他们早就在一起了。回想三人每次聚会时这对男女都假装不认识的样子，让她感到毛骨悚然。为男友赴汤蹈火七年，助他考上检察官，后来以大女婿的身份引荐进家族，现在大哥又因为他的失误躺在 ICU， 可是七年的感情眼看就要过了呀，他不甘心。来到医院刚好与出去的弟妹擦肩而过，看着昔日的爱人睡着的样子，想要触摸脸颊的手含着眼泪还是缩了回去。到了车宇赫出院这一天，两个女人都在为他结账，韩志远也发现了正在排队的大姐。他本想从弟妹这里得到坦白，殊不知女人却说来医院是为了就诊，那么就一起见个朋友吧。我又如何我要你你好像大姐得到了预料之中的绝望，并没有选择拆穿他们。接到管家的电话后就离开了，来到已经清醒的大哥面前，告诉他车宇赫已经背叛了他，不可能再由着他放肆。带领家族的律师团很快找到了大哥没有杀害二弟的证据，车宇赫就此失去家族成员的把柄。随后把精力都放在韩志远的身上，他们查找拨话记录，发现二弟生前最后一通电话是打给韩志远的，随即将他约到了夫妻俩之前常去的餐厅，故意勾起他们的美好回忆，掏出来拨打记录，直截了当：민호를죽이고넌살아남고싶었던거니그래서차검사한테접근한거고그런적없어요그럼왜우혁에대해숨는건데그사람인생까지망가뜨리고싶어서너만없어지면더이상파고들지않을게아니면나도내가무슨짓을할지몰라。两人虽然完全撕破了脸皮，大姐依然对车宇赫抱有一丝希望，本想把通话证据交给车宇赫，开门却看见了韩志远拖在他家里的明显。原来两人早就住在一起了，助手提供的银行消费记录让他更加吃惊，接连几个月在医院产生费用，断定韩志远已经怀有身孕。他需要搞清楚一件事情，孩子到底是谁的。韩志远却认为老公已死和谁都没有关系。이아이내아이야그래말하지마상관없으니까민호이면너내아빠죽인살인자고그게아니면넌천박하고더러운폐륜녀니까
果然最伤人的话语不会带上一个脏字。韩志源当场被气得全身发抖，立马瘫倒在第五柱，痛得钻心的肚子。听到他大声喊叫闺蜜的声音，大姐本想上去看看，还是犹豫了。而此时的韩志源已经没了力气，当场晕了过去。车宇赫也接到了韩志源闺蜜打来的电话，好在私人医生已经为他诊断完毕，孩子并没有大碍。当车宇赫送完医生出去，大姐早早的就等在了外面，势必要找他问个清楚。미아이니아니지민호알지정원씨상태는궁금하지않아요민호죽음에정원이가아무관계가없다고생각해네가이용당하고있는거라고생각해본적없냐고상관없습니다정원씨가날이용해도누구의아이를가지고있어도내가사랑하는사람이니까요这个男人已经将背叛当成理所当然，全然忘记了他是如何走到今天的。这种全身发抖的感觉好多女生都有感触，而此时的家族大哥也显然被妻子的歹毒唤醒了，完全改变了之前纨绔子弟的模样。他也想让蛇蝎老婆看看自己振作后的样子，打起精神掌管了整个巨山集团，连一向霸道的老妈他都不放在眼里。我真的好希望他们俩兄妹联手给理所应当的背叛者们一记耳光。被迫黑化的大姐当然也没有闲着，早就将车宇赫身边的随从收买，随时随地掌握他们的动向。更厉害的是，他们居然想到了搜集民间无人机爱好者的信息。巧的是，有个飞手刚好拍到了集团大厦里不可思议的画面，随即就将储存设备故意带进了调查所。当工作人员打开内容的一瞬间，所有人都惊呆了，立马叫来检察官车宇赫查看。不正是韩志源拿着利器对着丈夫吗？这种铁证如山的证据顿时让车宇赫傻眼了，一度失去了作为检察官的理智。调查所里本来就有大姐的眼线，直接将新闻放了出去，财阀家族二少奶奶残害二少爷，整个媒体炸了锅。然而他也料到车宇赫不会公私分明，将二弟生前拍到的照片拿给他，如果敢有私心，那么就要曝光他们。车宇赫当场撕掉了照片。한번만더정원씨사건에개입하려고하면그때내바닥이끝이어딘지보여주겠습니다。这个男人为韩志源完全改变了嘴脸，无奈大姐只好求助老妈。这种事情老夫人当然乐意帮忙，立马给检察总长打去电话，叫他不必顾及家族的情感，处理得越狠才能显示出他的无私。车宇赫迫于媒体和同事的压力，经过几小时的思想斗争后，终于下定决心要将心爱之人亲自抓获。而此时的韩志源也正在准备出国的路上，他们在机场堵住了他。下集接着讲。嫁入韩国财阀家族的女明星到底有多惨？少爷一个不高兴，立马就将她拉到隐秘的角落，上去就是一个巴掌伺候，拳打脚踢随之而来。纵然女人怀有身孕，依然痛下死手。女人实在无法忍受二少爷的长期折磨，于是提出了离婚。可是男人早就抓住了女人的把柄，拍到了他和一名检察官约会的照片，离婚就要曝光他，叫他赶紧和检察官断了，乖乖回到自己身边。纵然天天挨拳头也是他的宿命，可是在女人眼里，检察官是他活着的唯一希望。正当他捡起照片就要离开时，男人一把将他拉了回来，就要做出违背他意愿的事情。女人挣脱后反手就是一巴掌，这一下刚好激发男人的上头心理，还过去的一巴掌让女人眼睛直冒火星子，揪住女人的头发让她说声撒浪黑。可是女人只顾着反抗，立马被掐住脖子摁在了桌子上，她疼得厉害，试图抓起桌上的碎冰锥和男人同归于尽，但她费了好长时间也没能够得着。就在这时，男人听到了窗外无人机飞过的声音，女人趁机将他拽到一边，用手里的利器对准了男人。就是这个画面被飞过的无人机拍了下来，她现在成为了杀死丈夫的凶手，因为二少爷当晚就惨死在了家中。深爱她的检察官看到铁证如山的证据红了眼眶，但不可能当着那么多手下的面包庇他呀，何况同事们都知道他和女人的关系，随即就将他抓了回来，亲自审讯心爱之人无疑是一种折磨，可是他必须保护眼前的挚爱。韩志源早就没了活着的勇气，更不想连累身为检察官的心爱之人，面对他的问询总是充耳不闻。车宇赫知道使用沉默权对他不利，却又不能违反韩国的法律，毕竟上司和同事都在监视着他们的对话。趁正式拘捕令还没下来，车宇赫开始寻找丈夫折磨他的证据，本该是调查人员该做的事情，作为检察官还来医院调取他的就诊记录，随后又去找到起草他们离婚协议的律师了解情况。韩志源丈夫生前的罪证都捏在了手里，来到调查室就一一展现在了韩志源的面前。脊背跌打伤，软组织挫伤，手臂骨折，鼻梁骨折。车宇赫含着眼泪念出韩志源的就诊记录，这个女人七年来到底遭遇了怎样的折磨，最严重的一次甚至连头盖骨都破裂了，这些证据足以减轻韩志源的罪行，希望她坦诚杀害丈夫的事实。韩志源眼里泛着泪光，车宇赫是唯一一个感受过她痛苦过往的人，她知道眼前的男人是在保护自己，瞬间有了对生命的渴望，决心不再做个待宰的羔羊，但是又不能连累车宇赫，起身告
告诉他，拒绝回答任何一个问题。车宇赫绝望了，所有工作人员都为他的沉默束手无策。身为检察官的车宇赫迫于上司的压力，也在拘捕韩志远的文件上盖下了章。殊不知一个天大的复仇计划已在韩志远脑海里萌生，折磨他多年的丈夫都死了，报复谁呢？那么老夫人无疑成了这部剧最大的 boss， 她叫来了家族的律师，要见上婆婆一面。韩志远本是已经离开家族的儿媳，但律师带来了让老夫人毛骨悚然的字条。原来老会长的遗嘱刚好捏在韩志远的手里，可是婆婆认为她已经是杀害丈夫的凶手，按照韩国法律犯过大事的人根本没有继承权。别忘了韩志远肚子里还有一个孩子，这个事实无疑让老夫人妥协。韩志远的条件是要家族的人把他从这里保出去，老夫人立马召集了律师团。在大姐眼里，这些小卡拉米起不到任何作用，于是将他们全部轰了出去，答应老妈自己有办法将弟妹弄出来。显然大姐不会真心实意的帮助她，看过上一集的都知道车宇赫对她做过什么，她也要让抢走男友的韩志远付出代价。而这边的车宇赫也得知了老爹当年被害的真相，他的杀父仇人刚好就是老夫人。韩志远和车宇赫有了共同的敌人，接下来就有的看了，一对情侣对抗整个财阀家族。下集接着讲。男人刚刚走进楼道，就听见一阵阵诡异的声音，终于有了一种耳熟的感觉，这才将目光锁定在了柜子上。打开一看，果然是一台手机，并且屏幕上面沾满了血渍，随即就将电话接了起来。这种把戏大家都习以为常，但是通话记录备注了自己的名字，让身为检察官的男人顿感不妙。回到家就打开了手机相册，此时的男人全然不知这把利刃就是刺死他父亲的凶器。直到他打开语音备忘录，里面有一段长达十几分钟的录音，男人越听越上头，他做梦都没想到这段留言竟然是指认自己杀父仇人的全过程。那么是谁将手机放在了柜子里？原来这个白发老头本是财阀家族的老司机，在国外把封口费挥霍完后又带着证据回来勒索财阀家族，因此痛下死手。老头知道对方要将他置于死地，于是打电话给车宇赫想交代事情，可是他忙于拯救自己的爱人。老头面对财阀家族的一路追杀，逃出来的时候录下了这段留言，悄悄将手机放在了走道的柜子里，刚刚出来就被伪装后的拳手逮到，就此饮恨西北，手里的凶器也被随之抢走。直到白发老头的遗体被发现后，车宇赫才顺着线索一路找到了手机。30年了，他做梦都没想到杀父仇人就在眼前，身为一名检察官也几乎失去理智，要亲自手刃让他痛苦大半辈子的人。孤身一人带着证据来到财阀家族，找到了老夫人。当车宇赫说出自己父亲的名字时，老夫人居然流出了眼泪，难怪第一次见他就有点面熟。车宇赫只想了解真相，于是掏出了手机。在铁证面前，老人家大方地承认了，了结他父亲不是为了霸占公司，至于为什么，就是不告诉他，气死他。车宇赫失去理智，想要现场将他掐死，好在家里的管家保姆及时赶到，才没有导致他酿成大错。因为老夫人很有可能就是车宇赫的亲妈，他就这样因为私闯民宅被带走了。警察署本来就是车宇赫的下属单位嘛，就在他纠结该不该抓获杀父仇人时，这边的老夫人早就行动了。本来就是自己从小培养的拳手嘛，就算指甲划破他的脸皮也不敢还手。正是因为他的失误，才导致车宇赫抓住把柄，给他将功赎罪的机会，去了结车宇赫的性命。而此时的家族大姐早就将车宇赫电脑里面的资料通过线人偷了过来，并且高价请人解了密。浏览了他多年积攒的文件后，彻底了解了真相。从车宇赫在法学院故意接近他的那一刻开始，自己一直都是被利用的对象。他的最终目的就是为了进入自己的家族为父报仇。他目前必须要做的事情就是要将车宇赫的真正面目展现给韩志远。原本他俩已经撕破了脸皮，任由大姐怎么说车宇赫的不是，也不相信挚爱同样也利用了自己。直到大姐一一列出证据，韩志远的个人资料，与丈夫不好的关系，还有当年故意诋毁他的报道，连偶然的英雄救美都是故意安排的，这让韩志远彻底动摇了。回想起当初的种种偶遇，不都是车宇赫演的把戏吗？越是回忆越是让韩志远炸毛，显然大姐的阴谋得逞了。见完韩志远出来，刚好遇到车宇赫急匆匆的，昔日的恋人终于针锋相对，车宇赫即将为自己的背叛付出代价。因为女人狠起来连我都害怕，
直接把车宇赫跟韩志源约会的照片给了他的上司，上司当场大发雷霆，作为检察官竟然敢以这样的方式庇护嫌疑人，如果车宇赫继续待在调查所，家族大姐就会在媒体公开他的行为。就这样，车宇赫直接被轰出了调查所，殊不知大姐早早的就等在外面看他的笑话，说他这次终于没有机会保护韩志源了吧。车宇赫这才明白大姐也要将韩志源置于死地，这是一箭双雕啊，于是赶紧冲回了调查所，幸好在几个下属的帮助下，他才摆脱了保安的阻拦，通过楼道顺利的见到了韩志源。정원씨거선변호를받으면안돼요정원씨위한게아니에요저리용하신건가네아버지복수를위해서정원씨가우리가만나게된건우연인가요의도인가요车宇赫本想解释一番，但是上司已经带着人冲了进来，和心爱之人的误会就这样越来越深，失去了车宇赫的保护，韩志源也即将被拽去首尔接受调查，他们的命运该何去何从，下集接着讲。韩剧《通天塔》终于迎来了大结局，所有的人都得到了他们该有的下场，到底是谁害了二少爷呢？回到最初的现场，韩志源这一刀并没有刺下去，手里的利器被弄掉在了地上。二少爷本身从小就缺爱，韩志源是唯一爱过他的人，眼看自己老婆铁了心的要离婚，发下毒誓不再打他，要好好爱他，韩志源不再相信折磨了他七年的丈夫。这句话可以激怒任何一个男人，何况是二少爷。就在他要掐到韩志源窒息的时候，二少爷的秘书出现了，捡来地上的碎冰锥直戳他的心脏，这一下无疑是致命的。那为什么金秘书要帮助韩志源呢？因为他长期遭到二少爷的折磨，早就不想活了，于是答应金秘书只要帮他摆脱丈夫的折磨，就把心脏捐献给他患有疾病的老婆。让他没想到的是，金秘书居然让丈夫丧命，但是许下的承诺必须照样兑现。金秘书的老婆躺在医院等不了啊，可是到了手术这天却不见韩志源来捐献，随即就把他绑了。到了半路，韩志源终于说出了自己的苦衷，因为他怀了孩子所以想活下去，金秘书也是一个心善之人，于是打算就此放过他。刚好另一边他的老婆也就这样走了，本来这件事也就这样结束了，不料车宇赫就在这时赶了过来，两人扭打在了一起，还把身材高大的金秘书都撩翻在地，他们两人也因此回到了最初的感情。然而万万没想到老夫人的手下又将二人绑走了，老人家从来不讲信用也正常，按照之前他们达成的交换条件，韩志源被他保出来以后，老会长的遗嘱也交给了他，现在又要将两人彻底铲除，但显然不会得逞。车宇赫用钱包里面的卡片慢慢磨断了绳索，不仅打翻了看管他的大胖子，连老夫人的得力拳手都被他的佛山无影脚当场踢晕在地，就这样孤身一人将韩志源救了出来。而家族大姐这边，她得知亲妈当年的确让车宇赫父亲丧命，逐渐开始同情起了昔日的挚爱，本想打电话将两人救出，奈何被老妈关了起来。更重要的是，老夫人想确保明天的会长选举顺利进行，然而到了选举这天，家族的大少爷才是本剧最励志的男人，为了表明自己能够带好整个集团发展，硬是咬紧牙关站了起来。在发表选举感言时，他连稿子都省了，可是举手表决的时候，没几个人赞同他当选会长，这无疑激怒了老夫人。他做尽坏事那么多年，为的就是让自己的亲生儿子当上会长。令人意外的是，大少爷将自己名下的所有股份都转给了大姐，原来他不想再做老妈的傀儡，也不愿意看到整个集团落在老夫人手里。最终家族的两兄妹还是联合在了一起，完全摆脱了老妈的束缚，大姐成为了下一届会长的选举人，老夫人也是惨了，一把年纪了，争到最后啥也不剩。大媳妇也来看他的笑话，说他最终会在牢里孤独终老，而他即将和大少爷去周游世界，本想看完笑话就这样走了，殊不知老人家早已气急败坏。这个家族的权力之争我都看累了，显然大少爷更累，他告诉老妈想放下一切过平淡的日子，去追求他从小画画的梦想，然而他不知道自己的媳妇已经没了气息。大少爷才是这部剧最值得同情的人，他招谁惹谁了吗？媳妇刚刚改邪归正爱上自己，就这样没了。等车宇赫带着同事赶到时，指证老夫人罪行的人就这样少了一个，但他永远不可能再翻身，下半辈子也该在一个地方孤独终老了。所有的人都得到了他们该有的下场，包括金秘书，而韩志源却选择了独自离开，因为肚子里的孩子本来就是二少爷的，他觉得对车宇赫是不公平的。车宇赫也辞去了检察官的职务，但他却也错过了韩志源。一年后，大姐成功当选了集团的会长，车宇赫也进入了律师行业，和大姐的关系也就这样缓和了。只是家族里偌大的饭桌上就只剩他一人。事情到这里并没有结束，车宇赫以律师的身份申请探视老夫人，也得知了他当年对车宇赫父亲痛下死手的原因。当年车宇赫的爸爸爱上了年轻的老夫人，
就在准备私奔的那晚，老爹还是动摇了。老夫人本来也是个狠人，对车宇鹤来说，这样的仇不报也罢，但他却给老夫人带来了一个消息，老会长真正的遗嘱就是他帮忙起草的，继承者正是大少爷。这个消息足够让老夫人痛苦，为亲生儿子会长的位置做了那么多狠事，才发现那些东西本来就是自己的。最后韩志源闺蜜收到了她发来的问候邮件，车宇鹤通过查询照片的拍摄纬度，一路追到了日本，找了接近半个月，他们终于相见了，最后幸福的生活在了一起。说真的，不是为了我接近10000个粉丝宝宝，早就不想剪了。至此韩剧通天塔迎来大结局，感谢你的订阅和点赞，我是杨成，说句我们下部剧见。